我们在上一支介绍资料形态的影片里面已经写了一个完整的计算机的一个类别，那类别程式要能够被容易的被维护的话，除了程式码本身要能够写得很清楚简洁之外，注解也同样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那在 Java 里面呢，它定义了一组我们被称作是 Java DOC 的一个注解的规范，那只要遵循了这一些 Java Doc 的这个规范呢，我们其实就可以 很简单的就把我们程式码里面的注解呢直接产生一个说明的网页。那也就是说我们在学习如何使用这一些Java 类别的过程里面呢，我们不必直接去阅读原始码，而是直接可以去看 Java Doc 的这一些网页，就可以很快的了解这个套件里面有哪一些类别，有哪一些 class， 有哪一些 string 可以来使用。那这样子可以很方便的让我们马上就了解要如何来使用想要用的这一些程式。那比如说我们上网查一下，比如说我们现在要去查JDK 11相关的这些 API 它到底应该怎么使用呢，我们就用 Google 搜寻一下，比如说我这边输入的是 Java Doc 11，那它就会有一些选项出来，我们就可以看这第一项。那这个第一项里面呢，就它就把我们所有 Java 里面的这些重要的程式呢都列出来，然后我们就可以找到我们要看的这个内容。比如说我们要看这个 java.lang 这个，比如说我们在这个 Java Base 里面，我们可以找到我们要看的某个 package， 比如说我要看到这个 java.lang 这个 package， 那在这个 package 里面呢就会有我们先前使用的 string 这个 class， 比如说就在这个地方。那这个 string 里面呢它到底有哪一些method， 有哪一些变数可以使用呢，在这个网页里面呢都可以让我们来做浏览。那这个网页其实不是特别去做出来的，而是在写程式的过程中呢就把它写成注解，然后透过 Java Doc 它就可以产生成这样的网页。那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先前写的这个计算机这个类别，要怎么样把这一些 Java Doc 的注解给写上去，同时最后怎么样产生这个说明的这个网页出来。Java Doc 的注解呢要用斜线然后后面接着两个星号来开始，我们首先在我们类别的最外面，这些注解都要写在你要做的这个对象的外面，比如说我们在我们类别的外面输入斜线然后两个星号，直接按 Enter， ID 也会自动帮我们把后面的这个星号斜线给补起来，而且每一行的开头它都补上一个星号。那在这边我们就会开始来写我们这个类别的这个说明，比如说我们随便写一些这是计算机的简单程式。好，那后面当然你就可以再继续写其他的更多的说明，然后同时呢我们可以使用Java Doc 注解的一些标签，那有一些标签我们是可以这样子来使用它，直接把它放在我们的注解里面。比如说你可以写作者的名称，它都是要用这个 at 这个符号开头， author 就作者的名称，然后 at version 呢就是版本的资讯，然后如果说你在 method 的上面写 method 的注解的话呢，就会有一个参数可以使用，参数的传进来的参数是什么，然后传回去的值是什么，就我们就可以加上这些注解，那到时候再产生出去的 HTML 里面就会有会含的这些资讯。比如说我们在这边呢就打一个小老鼠，你只要打上一个 A， 它会有这个可以使用的这些标签，它就会显示出来给我们看，比如说我们就按 Tab 键选 Author， 比如说我就写上我的名称，然后呢我们再打上这个 class 的版本，比如说是 1.0，然后随便写下一个注解。好，那这个就是 class 的注解。那我们这个事实上这个变数也是一样，也是可以用这个斜线星号这样子来加这个注解。那我们现在就来写一个注解，我在 method 的外面写我这个 method
注记一样打斜线星号星号。那 idea 呢自己会帮我们把这个 at parameter 给我们补上来。好，比如说这个就是存入起始值。所以这些可以用的标签呢 ，idea 会很聪明的，根据我们这些资讯，会帮我们把可以用的呢直接就带出来。那这个因为它没有传回值嘛，哈 ，set total 没有传回值，所以它就不会有这个 return 这个标签。那我们看这个 get 哈，斜线星号，好，它会帮我们把这个 return 就给直接加上来了，好。好，那我们就可以这样子把我们这个 class 其他的部分给补齐。那我先前已经有写好了一支程式，我们现在再把它打开，直接把它贴进来就可以了。那这边也可以看一下，就是说我们 idea 怎么样开两个专案出来。这个使用的方法其实也是很简单的，你就用 file， 然后去选 open 嘛，然后找到我们这个使用者目录里面这个 idea projects 里面找到你要再另外开启的这个专案，比如说我们这个 Calc 2、可以开的专案、它这个符号上面会有一个小小的这个idea 的标志、就是说这个里面其实会有这个目录里面会有一个点 idea 的这个资料夹，那里面会放我们专案相关的一些档案，那它就可以帮我们打开它。好，比如说我们就选到这个我先前储存好的这个 Calc 2、按确定，他会问我说我们开的这个新的专案是要把目前的这个专案给覆盖掉，还是要开在新的视窗里面？那因为我们是要开成两个，所以我们去选择这个 New Window。那你可以看到右下角，它其实就会有两个，会有两个 idea 了。那这个右边这个 Calc 2呢，就是我们已经写好的内容，我就把整个 Ctrl A Ctrl C 起来，然后整个再贴进来我这边。我们这个 Calculator 的这一支程式。所以我们在这边就已经把注解都已经贴进来了。然后我们要怎么去产生我们最后的这个网页呢？只要在这个功能表的 tools 里面，它其实就会有 generate Java DOC 了。那如果你这个 Java 档但是没有看到有这个选项的话，有可能是你还没有编译，那你就记得去按这个在分页这边按右键，这个里面有一个 recompile 哈，你把它 recompile 一下，它再来看这个 tools 呢，就会看到这个 generate 好，就会有这个 generate Java Duck 哈，然后我们点一下，那这边有几个要注意的哈，就是我们希望我用到的这一些都要产生的话，我就都把它打勾哈。像我们这个 author version 我都希望能够产生出来，所以我们就把它打勾。然后呢，这边哈，这个 locale 是我们的语系，我使用的语系，比如说我们是用 ZH-TW。然后后面这个哈，其他命令行的参数，这边请要记得要加上 encoding UTF-8， 或者我们的中文字它在产生 Java Duck 在产生的时候呢，会出现错误哈，所以这个。请要记得加哈，减号 encoding 空一格 UTF 减号8。那这边这个 OK 啊，不能按，是因为我这个输出的路径还没有产生呢、比如说我要把它写到我的可以把它打开哈，我要写到我西槽 idea 的目录里面哈。我们是放在这个 idea C1 这个目录里面哈 ，idea 减号 C1 哈，我就选这个目录。有了目录以后哈 ，OK 就出来了哈。然后这个勾选是说产生后的文件要不要用浏览器把它打开，那我们要马上看内容，所以直接把它勾选起来，然后按 OK， 它就会帮我们产生。它其实哈，如果我们看这个下面这个命令的话，它其实是去执行我们 JDK 里面有一个 Java Duck 点 exe， 然后呢把我们刚刚指定的参数给传进来，然后帮我们产生成不同的网页。好，那网页已经产生了，这个就是我们。Calculator 这个的 API 的一个说明的文件，比如说我的 Calculator 这边呢会有一个类别的名称，类别的注解就会显示成说明在这个地方，然后每一个 method 它的描述呢就是我们写的 method 的那个注解的内容就会显示在这个地方，那我们一般呢就会看着这个内容呢这些参数的说明呢就会可以知道说我这一些这个 class有哪些 method， 有哪些变数，然后我们应该怎么去使用它，在我们这个文件里面就可以很快的找到了。那这个是
实际上一个programmer 哈、哦，他必须要做好这个事情，就是要把注解写的详尽，这样子别人在使用他写的程式的时候呢，才可以很快就得心应手，而不需要自行去尝试哈。哦啊，那这个是基本上写程式的一个基本概念，就是这个注解一定要写的尽量详实。那以上就介绍 JavaDuck 到这边，谢谢各位。